立秋之后，昼夜温差大，多备点这个不加蔗糖的甘草山楂，入口就像一股清泉涌入喉咙，常吃是特别好。原料都是精选沂蒙山优质的大红金星山楂，再搭配内蒙古温润的头茶甘草，3蒸3晒炮制而成，不加蔗糖，不加香精色素防腐剂，吃在嘴里酸甜清润，真的润好久。而且还是独立包装，放包里车里，随时随地来一颗特别舒服。人到中年，尤其是经常点1根的，一定要多囤点。